是你，我爱你，但是我不敢失望，你永远在我的身边。我只想跟你说，你能不能在我爱你的时候稍微靠我近一点，如果远的话没事，我打个车，如果打车真的到不了的话，我打个飞机。请不要在我说爱你的时候上个 WC， 这样的说话我会很伤心的，你给我回来。你不要把我爱你的时间都留到厕所里面。我的 baby， I love you。